好，我们看这一题，他说常用的图晶片卡中有内建的线圈，如示意图哦，这个图的下半部哦，就是这个下半部了哦，这是晶片，它有内建的线圈，向左箭号代表阴电流 I2 大于零哦，这个方向代表它大于零。那图二的上半部，上半部为读卡机线圈，向右箭号代表电流 I1 呢大于零，也就是方向呢往这边的话，代表它是大于零的。当 I1 大于零时哈，线圈产生的磁场哦，如这个虚线所示啊，就是说哈，如果这个电流哈，电流这样出来，那依照那个安培定律哈，电流这样出来的话，电流这样出来的话，磁场应该是往上，没有，应该用右手。哦，这个那个安培右手定则，电流这样子的话，磁场应该是往这边。啊，刚刚我用左手是用错了。好，那晶片卡线圈贴近呢读卡机线圈时，哦，贴近的时候呢，电流 I1 产生的磁场会造成阴电流 I2 的变动，驱动晶片发出讯息。当两线圈均为静止，静止的时候 I2 呢等于零，预示晶片卡产生图示 I2 大于零流向的阴电流，则读卡机线圈的电流 I1 应如何？好，我们看看呢 A 选项哈。就是说你读卡机的话哈，你要让它产生这样的电流的话，必须怎么样呢？就是说那个要用左手哦，那个阴电流往这边的话代表什么呢？代表这个磁场是往这里增加的，那磁场往这里增加的话，代表这个电流要增加， I1 呢要增加， I1 的话要增加， I1 增加的话，这里就会有阴电流 I2 呢大于。好， A 选项的话，他说这个 I1 大于且维持定值，之错。 I1 的话呢要大于而且要增加。再我们看呢 B 选项， I1 大于且渐增，这个就对了。好，那 C 的话， C 的话 I1 小于且渐增，这个是错的， I1 小于零就往这边了嘛，那往这边的话，它的那个什么呢，电流的话就变成是往这里了，往这里的话，那电流是这样子，那磁场方向就往这边嘛，那往这边的话呢，你往这边增加，往这边增加的话，它阴电流就往这边嘛，这个时候就变负的，所以呢这个是错的。好，再我们看呢 D 选项， D 选项他说I1 小于等于零，且维持定值。维持定值的话，这个就没有感应电流了。再我们看呢，这个一选项哈 ，I1 呢小于零且渐减。哦 ，I1 小于零的话哈，那代表它是电流哈，是往这边的嘛。电流往这边的话，代表 I1 呢小于零。哦，那磁场就往这边嘛。那磁场往这边的话，它说减少。减少的话，那么它的磁通量变化就往这边，磁通量变化往这边的话，它感应电流就往这里了，感应电流这样转，所以这个时候 I2 呢就大于，所以这是对的。所以这里答案应该要选 B 跟 E。